欢迎打开洛宾频道，今天的主角是阴间大法师 Beetlejuice。这部电影好像是我年初说我今年最期待的一部续集电影，但是看完之后我不知道该说能看到这部续集真的是太开心了，还是应该说真希望自己没有看过这部电影。最近几年在捍卫战士拍了续集，魔鬼克星拍了两部续集，异形在今年也出了新的续集，前面那两部是前传啊。我们终于也得到了阴间大法师 Beetlejuice 的续集，提姆波顿找回了米高基顿、维洛纳瑞德、凯撒林欧哈拉还有 Bob。在这个鬼月刚结束的档期带来了一部依旧有趣但不再拥有魔力的黑色喜剧。经过了三十几年再见到这些老朋友们说的那些熟悉又古怪的笑话，其实是很感动的，完全能够让我回想到第一次看阴间大法师时的惊喜，就算直到现在还是很爱那一部想象力爆炸的电影。于是在看这部续集的过程里面，就算有一些不合理的剧情，甚至是有些无趣平凡的桥段，我都还是笑笑的可以接受这一切。尤其是那个 emo 女孩的祖师维若纳瑞德所饰演的 Lydia 再次出现在荧幕上时，真的是让我很开心。她终于不用在霍金斯镇里面寻找她失踪的儿子了，只是现在她不再是那个酷女孩，她是一个灵异节目的主持人，小有名气，过的日子算是相当的优渥，并且她也成为了新一代 emo girl的妈妈。她的女儿由影集《星期三》里面的珍娜·奥特加饰演，她在这里面的角色算是一个很这个时代那种会关心气候变迁的那种酷女孩。她跟自己的母亲在第一集的时候一样，对自己的生活还有家庭感到相当的无趣与想要反抗。那她是不是也跟她的妈妈一样拥有那一个看得到鬼魂的通灵能力呢？这点大家就看电影就知道了。电影开始先是安排了一场葬礼，然后是一段我觉得很有趣的动画去解释这个角色是怎么死的。这个角色是一个第一集也存在的角色，但是因为饰演他的演员后来因为性犯罪的关系被捕，所以就没有找他回来了。莉迪亚和他的继母还有他的女儿一起出席了这场不知道有没有人在哀悼的葬礼。总之他们一起回到了第一集的那栋房子，并且迎接着要到来的万圣节。莉迪亚她要面对男友的突然求婚，另外她的女儿则发展了一段我觉得在这部电影当中算是相对出色但草草收掉的剧情线。然后更无聊的剧情就是 Beetlejuice 的前妻要来向他索命的一段剧情，真的只能想到这样的剧情给莫妮卡贝鲁奇演吗？除了 Tim Potten 在讽刺婚姻这件事情之外，我真的想不到这个角色存在的意义。然后威廉达佛的角色算是还挺有趣的，他在嘲讽一直活在角色当中，真的以为自己是动作英雄的明星演员。然后在万圣节当天，所有的角色，几乎所有的角色都闯入了阴间。我依旧很喜欢里面出现的那些场景，那个有点像是游园会的鬼屋一样，充满手作感的那一个鬼魂世界观，还有里面出现的每一个死掉的角色，他们都带着自己的死法出现在那个阴间里，非常的精彩有趣。但是在这里发生的剧情真的是没有什么让人惊喜的。虽然依旧有着 Michael Keaton 所饰演的 Beetlejuice 在那边大闹特闹，但就算是 Michael Keaton， 他看起来也没有体力在那边表现得像在第一集那么的丰沛，那么的令人兴奋，不会知道他下一秒要干嘛。在第一集的 Beetlejuice， 他看起来像是喝了太多的提神饮料，所以他做事就会非常的亢奋这样。但在这一集当中，他看起来就是以鬼头鬼脑，然后很古怪的大叔。像回想第一集，真的靠了他的演出，才让那部电影荒谬又不可靠的那些设定能够成立。这部续集跟第一集比起来，就像是从天上掉到了地上。有好几场戏依旧很有趣、很可爱，像是第一集那个很经典的被附身的歌舞场面。但很可惜，它破碎的剧情跟有点混乱的节奏，以及没有办法收拢在一起的主题，都让我对这部电影大打折扣。它应该要更好。当然，以另外一个方面来说，这部电影续集中的角色都更成熟了，都带着更年长的心智来面对这一集当中他们要面对的问题。那我还是觉得非常的可惜，没有办法在这个年代里面复刻出一部那样子无法无天的阴间大法师。特别推荐给想看维洛纳瑞德年轻的时候有多正的你去欣赏这部电影。我给的评价是
以上这就是今天的影片了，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内容，请帮我订阅、赞助、打开小铃铛。如果你有任何的意见和想法，欢迎在下面留言，让我知道。这是罗宇频道，祝你今天可以看到一部精彩的电影。我们下支影片见了，拜拜。